你心中完美的家是什么样子？有敞亮的空间，有舒适的享受，以及聪明的他。海尔无线充电扫地机器人，创新无线充电技术，精准回充，安全智能，更省心。超声波测距，精确回充 ，VS 红外感应不精准。内置触点，安全无隐患。VS 外露触点隐患大，来去自由无羁绊 VS 拖泥带水不利索，多模式自动清扫，自动探测灰尘，自动清扫，重点清扫，沿边清扫，预约清扫。超声波防撞感应，轻松避开障碍物，自动爬坡，防跌落，蓄电完成，可覆盖超大清扫面积。无线充电扫地机器人更集聚5大绝技于一身。5大优势之扫，超大吸口配合边刷，实现超级净扫。5大优势之卷，高速滚刷轻松吸卷灰尘。5大优势之吸，第5代涡旋高速吸尘马达，超强吸力。5大优势之滤，双重高效滤网，大小颗粒有效分离。5大优势之拖，创新扫拖一体，干扫湿拖一举两得。无线充电扫地机器人，更聪明的它，给你更洁净的家。海尔无线充电扫地机器人漫游者系列。